乘坐了大巴，我现在要回郑州了。我现在到我租的这个房子里边了，然后现在要做一个饭，太饿了。看，这都是我爷爷给我带来的，这个是我们自己家蒸的馒头，这是这里面有菜卷，还有肉，这里边好像是鸡蛋。这个是桃，超甜的桃。这个是我爷爷自己在家里的这个干肉，超好吃的。你们喝过这种，我们这叫面食。看我尝尝，这个黄瓜还有刚才买的那个干肉。我们要吃饭啦。我已经吃完饭了，然后现在要去卸一个妆，去洗洗澡，太累了，坐车真的是感觉自己干了一天的农活的感觉，太累了，我要去洗澡了。